区 UP 主终于更新啦！最近忙着搬家，一不小心就搁了几天。知道你们都想我啦，我已经做好准备介绍硬币的洗礼了。忙是忙了点，但是我也没有放弃挖坑的脚步，这不是吗？最近我就找到了一部上古老番，它可以称得上是原中的前辈，它也可以和天使禁猎区并驾齐驱，剧情也是悬疑、血腥、恐怖、纯爱的大杂烩。这个故事呢，发生在一个牛鬼蛇神并存的时代，天界有一对孪生兄妹，他们不顾天神的反对，上演了一场大型的德国骨科。天神一生气就送他俩去了地狱。哥哥胖虎还好，只是从天使变成了恶魔，但是妹妹静香就老惨了，她被挂在了荆棘丛中，身体已经慢慢腐烂，可惜了这张漂亮的脸蛋了。再这样下去，怕也是时日无多。为了让静香活下去，哥哥准备去人间找一个和静香极为相似的美女来代替他受罚。临走前，他还不忘摆了个帅气的 pose。妈的，绝了！那该说不说，这兄妹俩的颜还是可以冲一下的。胖虎去了人间之后呢，就开始四处寻找，而咱们的女主翠花也悄悄上线。要说翠花和静香有什么共同点的话，那可能就是性别一样了。咱们的翠花有个爱好，就是喜欢兰花。这天她陪着同学去参加一场兰花比赛，这个同学就叫她小 A 吧。小 A 养的兰花获得了入围奖，但是在这场比赛中脱颖而出的还是要数一株叫青女的兰花。这个青女可以说是年年都能夺冠，但是每次领奖的时候养殖者都没有出现过。她的养殖者叫童子，小 A 很崇拜她，甚至还调查了一番，就连人家的家庭住址她都拿到了手，并且还打算近期去拜访一下。しわくちゃのおばんだったらがっかりね。夢を壊すなよ。可是就在这场比赛后，小 A 就连续请了3天的假。翠花感觉到不对劲，就去小 A 家里。小 A 的家里人说他好几天没有回家了，并且还报了警。翠花就准备去童子家问问。就在去童子家的路上，咱们的恶魔胖虎终于上线了。なぜ私につきまとうの？お前は私の花嫁だからだ。这应该是人类。不对，是恶魔早期壁咚的正规录像了吧？兄弟们，学废了吗？不过话说回来，不是找替身吗？怎么上来就叫人家新娘啊？哼，呸，渣男！胖虎嘴上说着当我的新娘就是你的命运，身体也跟着 A 了上去。翠花嘴上说不要，身体却贼拉诚实。就在紧要关头，他来了个急刹车，不仅推开了胖虎，还用包抡了过去。这一抡，胖虎嘴角鲜血直流。这恶魔都这么脆弱了吗？要不要上份保险啊？看着翠花远去的背影，恶魔提醒他，千万不要去童子家，那里会有危险。那人家能听你的吗？本着哪里有危险哪里就有女主的原则，翠花毅然决然地踏上了不归路。她来到了童子家，童子家的大门已经生锈，打都打不开了。她就准备从小门进去，正当她用身体撞击小门时，门自己开了，然后翠花就表演了一下独门绝技。摩擦摩擦，在光滑的地上摩擦。这年头没点技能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是女主。翠花惊魂未定，没想到抬头就看到了一只小可爱，拿着她的是一个超级好看的欧尼酱，我觉得她比恶魔好看，嘻嘻。这个欧尼酱叫阿耀，是童子的弟弟，他拿着蜘蛛就是想吓走翠花，但是翠花这趟也没白来，她在地上发现了小 A 的笔记本。很显然，小 A 的失踪和这个大院脱不了干系。翠花想去追问，却被阿耀推出门外。之后，他便去了警局。警察叔叔显然没把这个当回事儿，但是看在翠花这么执着的份上，他也就跟着去了。结果到了童子家，地上的那个笔记本却已经不在了。阿耀带着他们四处查找，发现了一个盛着很大燃烧炉的房间。阿耀解释说，这个焚烧炉是用来做花的肥料的，而屋外的缸则是用来发酵稻草灰和豆渣以及其他肥料的，这就是养殖青女的重要原料。警察检查了一遍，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接下来，他们来到了花房，翠花因为闻不惯青女的香味，险些晕倒。大丈夫か？恶魔要再不出来的话，这都快变成阿耀的新娘了吧？之后，阿耀带着翠花和警察去客厅休息，阿耀还贴心的为翠花准备了咖啡。这时，童子突然叫走了警察，说警局打电话过来找他有事儿。正当警察接起电话时，童子直接从后面射杀了他，干净利落。然后他让阿耀把警察的尸体送去了老地方。
而此时我们的翠花在干什么呢？原来她喝完咖啡后就晕倒了。当她醒来时，阿耀告诉她，警察因为警局有急事先回去了。翠花问她自己睡了多久时，她说是5分钟。但翠花也没有多想，就准备离开。临走前，阿耀还送她了一束青女，然后急急忙忙的就把她推出了门。其实阿耀也是用心良苦，他要是不推翠花走，翠花早被暗处的童子一剑带走了。临走前，阿耀警告他，忘了这里的一切，也不要再踏进这间房子。翠花走后，童子问阿耀为什么要放他走，是不是喜欢上他了？僕がラン以外を好きになるのは姉さんのお気に召さないことだろう。这句话要圈起来，一会儿要考。之后，童子则让弟弟把新鲜出炉的警察放进缸里发酵，而另一边的翠花正在车站等车，她手里的兰花突然掉到了地上。没错，就是那个男人，他来了。这么半天不见，估计是去养伤了吧？胖虎说：“傻丫头啊，你被骗了呀！你睡着前，外面的蜘蛛网刚开始布网，你醒来后，它已经开始捕食了。正常蜘蛛织网需要30分钟或1个小时，而阿耀却说你只睡了5分钟。”翠花一听这个，直呼上当。恶魔说早就告诉过他了，不要接近这个房子。翠花也没有理他，转头就朝童子家跑。火傷をしてみなければ火の熱さはわからぬと見える。翠花来到了童子家，看到了正在处理焚烧炉的阿耀，并且在一堆灰中发现了警察的证件。该说不说，这证件的材质是真的好。翠花一下子就知道了怎么回事，小 A 的去向也是一目了然了。这时，童子拿着他的经典武器登场了。为了让女主死得明白，他让阿耀讲出了自己的故事。这个事儿就要追溯到阿耀12岁那年。那时他还很淘气，一天他和同伴在家里布置了一个陷阱，并且放置了一个铃铛。一旦有人踩进陷阱，铃铛就会响。让他没想到的是，踩进陷阱的竟然是姐姐童子。当时童子正打算和家里的佣人私奔，结果因为这个陷阱的铃铛声引来了父亲。父亲二话不说，拿着剑就射杀了佣人，之后还当着童子的面把佣人扔进了焚烧炉。青女呢，也就是这个时候诞生的。自己的爱人成了兰花的肥料，自己的腿也因为陷阱的原因彻底站不起来了。童子内心逐渐扭曲。在父亲离世后，他和弟弟一直与世隔绝，专心照顾兰花。事情的转变要从阿耀的同伴把当初布置陷阱的事说出来开始。知道真相的童子彻底暴怒，直接射杀了同伴，然后丢进了焚烧炉。之后便一发不可收拾，所以就算阿耀喜欢翠花，他也是不敢说出来的。但是事情发展到了今天这个地步，童子是一心想杀了翠花，阿耀替他挡了一剑。但是童子并不担心弟弟的死活，反倒是铁了心想要杀翠花，结果2箭都射偏了。之后阿耀用尽最后的力气钳住了童子的脖子。然后一场大火成了姐弟俩最后的葬礼。这个故事呢，到这里就结束了。至于为什么叫恶魔的新娘，可能是因为动漫只讲了一丢丢剧情吧。听说最后胖虎爱上了翠花，心疼静香2秒。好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啦，爱你们。